智网游17时代，与你一起去北岛科奥山的小洞窟，拜访专门研究17时代恐龙多年的恐龙博士哈鲁。到底这位与世隔绝的恐龙博士正在研究哪一种恐龙呢？快去科奥山的小洞窟一探到底吧！刚从新手村玛丽纳斯渔村出来的冒险者，沿着萨伊纳斯美丽的海边往上走，即能来到科奥山的小洞窟，前往5楼寻找恐龙博士哈鲁 NPC 并对话。原来哈鲁博士由于年纪的关系，身体越来越不中用，拜托你渡过贯穿萨伊纳斯东西向的河流处，抓只咖啡色的恐龙回来让其研究。至于详细的情形，博士请勇者去询问他身旁的助理，从他的助手吉鲁谈话得知，博士现在正研究的咖啡色恐龙叫做鲁尼铁丝，终年生长在萨伊纳斯的北方，只要过了院藏霸占的桥后，就可以看到它们的踪迹。不过大家要注意的是，博士需要的是等级15级以上的鲁尼铁丝，等级没有达到的话，原始人请将鲁尼铁丝养到15级，再拿给哈鲁博士吧。寄托着哈鲁博士的勇士来到萨伊纳斯北部地区附近，遇到霸占桥的坏心眼的院藏对话，并进入作战状态，将他击败后有机会从院藏身上获得院藏的斧头，这也算是对霸占桥院藏的惩罚吧。顺利通过桥之后，各位勇士即可以开始捉捕鲁尼铁丝。成功捉到鲁尼铁丝之后，大家可千万不要急着回去找哈鲁博士交任务哦，先确认捉来的鲁尼铁丝等级是否达到15级或以上，满足15级即可以找恐龙博士哈鲁领取任务奖品。哈鲁会随机给一件道具给你作为谢礼，而奖励包括带有光的精灵的阿西美拉护身符衣，大大增加石化耐性的弗雷亚 LV 衣服，给你带来更多魅力的红色小首饰等道具。完成任务的你能拿到什么奖励？那可要你亲自领取奖品才知道。在2008年，17时代因为种种原因停服，大量的预售师失业，不得不离开曾经付出无数心力和青春的尼斯大陆。最后在这里给大家推荐一款